Hello， 大家，我是风云。斯巴鲁官方公布了旗下紧凑型 SUV 森林人的中期改款官图。外观上，新车采用了全新的前灯组设计，面积变小，但保留了 C 字形 LED 日间行车灯。灯组内部造型更简洁，同时经典的六边形前壳上加入了亮黑色的镀铬元素进行点缀。新车前包围两侧的散热开口造型用了3条辐射的镀铬装饰条修饰，还搭配了圆形的雾灯。尾部方面，新车采用了双 C 字形的尾灯组，牌照区域内嵌，同时全新样式的轮圈造型也增加了该车的新鲜感。而在车身颜色方面，将新增暗绿色与青铜色，并取消深色珍珠蓝、碧玉绿、金属褐3种颜色。内饰方面，新车整体设计风格基本沿用了现款的造型设计，其采用了3辐式多功能方向盘，搭配大尺寸的中控液晶屏。动力方面，海外版车型将会采用 2.0 升自然吸气发动机加电动机组成的混动系统，同时会增加 1.8T 涡轮增压水平对置4缸发动机，最大功率约为177马力，最大扭矩约为300牛米。传动系统方面，所有动力均匹配 CVT 变速箱。对该车感兴趣的可以详细的了解一下哦。外媒曝光了一组梅赛德斯奔驰全新 C 级敞篷版车型的路试谍照。从曝光的图片可以看出，在外观上，新车或依旧采用软顶的设计，前脸的细节造型被隐藏的非常完美。不过，还是能从轮侧上依稀的分辨出新车的前包围或将采用外八式的散热开口造型。前大灯组样式与目前发布的全新 C 级看上去并不太一样。侧面可以看到，新车前后翼置板是微宽出车身的，营造出了宽体的视觉效果。此外，新车的折叠敞篷机构也被包裹了伪装，但新车还是配备了 AMG 5辐式的轮圈，更新运动感。车尾部分，新车尾灯还采用了测试用的尾灯，所以无法分辨其样貌。后包围也被伪装所覆盖，但并没有发现为排气系统所留的开口。预计新车会采用隐藏式的排气，或者使用假的排气口装饰。内饰部分并没有图片曝光，预计或将与全新 C 级轿车保持一致。动力系统方面，目前的信息表明，新车应该有4缸汽油和柴油发动机可选，并会搭配轻混系统。据悉，新车或将在2023年左右正式发布，期待下吧。Ioniq 5的推出为现代吸引了不少的眼球，现在 Ioniq 6的谍照被曝光了出来。据悉，新车定位为中型纯电动轿车，基于现代 eGMP 纯电动平台打造。从谍照上看， Ioniq 6将拥有可观的轴距，这会带来更大的车内空间以及更大容量的电池，并且之前有报道表示，该车将在外观上借鉴现代 Prophecy 概念车的设计语言。图片中严密的伪装并不能给我们带来更多的细节，但在动力上，现代 Ioniq 6将有望搭载与 Ioniq 5相同的动力总成，四驱版车型将提供225千瓦的最大功率。在续航方面，新车预计将提供容量为58千瓦时和73千瓦时的2种电池组可供选择。在 WLTP 工况下的前者续航里程约为450公里，后者续航里程可达550公里。预计其将会在2022年推出，不知道这车会不会进入国内呢？广汽传祺新一代 GS8 申报信息公布了。外观上，新车采用了类似金属切割的造型，棱角分明。前脸由大量的菱形设计进行装饰，大灯和格栅横向相连，并在平直线条的勾勒下将横向和纵向的设计进行了结合。同时，新车的前大灯的设计元素似乎在向上一代车型致敬，预计点亮后效果不错。侧面采用了平直的线条的设计，尤其是腰线和侧裙的设计充满了力量感，搭配的5辐式的轮圈霸气十足。尾部设计相对来说比较简洁，不过尾灯和保险杠处的造型与车头形成了呼应，带来一定的整体感。除此之外，新车还采用了双边共2出式的排气布局。申报信息显示，新车将提供6座和7座可选，5座车型还不知道是否会提供。动力方面，官方消息显示，新车将是首款搭载广汽传祺 2.0TM 加 THS 混动系统的车型，其中巨浪 2.0T 发动机申报最大功率为252马力，官方峰值扭矩达400牛米，与之匹配的或是爱信 8AT 变速箱。此外，新车还将提供四驱可选。根据此前的消息，新车将在6月份内首发，你喜欢这样的设计吗？近日，新款的 AMG GT 4门跑车正式发布。本次官方发布了 AMG GT43、AMG GT43 4MATIC Plus 和 AMG GT53 4MATIC Plus 3个版本的参数。新款车型在造型上不会做太大的变化，主要是通过一些细节的调整带来更多的新意。比如新车的前包围的内部细节更加的丰富，底部的饰条也进一步提升了档次感。而注入 Panamericana 的前格栅、大尺寸的3叉星辉、街型的日间行车灯等细节均得到了保留。颜色方面，增加了一款蓝色的金属漆、一款蓝色的哑光漆和一款白色的哑光漆。此外，新款的 AMG GT 4门跑车还可以选装最新的夜色组件或者碳纤维的组件，还提供了更多的 AMG
轮圈可选，包含有双10伏设计的21英寸轮圈或双5伏设计的20英寸轮圈。而顺应用户的需求，6缸车型也可以选装红色的车载卡钳。内饰部分，双12.3英寸的液晶显示屏涵盖了车辆的所有信息，中控台也保留了经典的风格，集成了各项功能按键。而它配备的最新设计的 AMG 方向盘已经在 S 级的 AMG Line 上出现过了。动力系统部分，43和53版本都搭载了 3.0T L6 加48伏轻混系统，其中 AMG GT43 和 AMG GT43 4MATIC Plus 的最大功率是367马力，峰扭矩500牛米，匹配9速自动变速箱，百公里加速时间分别为 4.9 秒和5秒。AMG GT53 4MATIC Plus 的最大功率为435马力，峰扭矩为520牛米，匹配9速自动变速箱，百公里加速时间为 4.5 秒。你喜欢这车吗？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点击订阅关注微教，我们下期视频再见。